明天我们就要回去了，我和乔乔在这等着抽大奖呢。就等着上面的船上的人不要抽中。对，这是排了老长一个队伍了，前边和后边都是。我们是大概在20来号左右。今天的景色，今天还挺好看的，比昨天要好看的多。中的啥奖？云台现在已经中了一个。哎呦！加油！大家抽过奖的请尽快下岸啊，让后面的嘉宾参与一下。三脚架，给一个那个，听着点是什么奖品？听着点。右边。完了。等半天，一个三脚架。选一个就行呗。对。这个可以喝吗？这个可以喝。哎，有水你要不要？不要。不要啊。终究是与大奖无缘。对。无缘就无缘吧。没有缘分啊。自己努力买去。吃饭去，一会儿看鲤鱼缸。哎，多好看！看，开饭了，今天的晚餐。吃完了去看晚会去了。瘦。过百万。这才好上劲儿！哎，柴米油盐，小酒小菜，平淡幸福的小生活，每一天都过得挺香啊！未来我还会坚持记录，为大家带来更多更好的作品。谢谢大家。好。敲起电光，听着故事荡漾，就这样潮落潮涨，听大海独唱，就这样走走望望，听山川合唱，就这样人来人往，听生活处处响亮，生活处处响亮，就让我为你唱。就这样潮落潮涨，听大海独唱，就这样走走望望，听山川合唱，就这样人来人往，听生活处处响亮，生活处处响亮，就让我为你唱，啦啦啦啦啦啦。我收拾完了，收拾包，早晨我要出发了，我先走。他那个乔乔还得在这待一天哈，待一天。那个我先出发，早晨8点的班车。哎，不少东西呢，挎着。全是。对，不能放一个包吗？不能。北京见啊！行。北京见，天津见。拜拜。我得走了，一会儿不赶趟了又。拜拜。谁要我？这一天，哎，送你吧。送我？你别送我了，你赶紧收拾吧。你不一会儿马上出发吗？对。今天这是回去混了4件，我来的时候就2件，这估计得托运。来。房间还没有其他客人。还有一位。还有一位啊。啊，对。可以了。哎，谢谢。看他轻轻在那风中走过，岁月没有在他脸颊沉默。我们曾在这一起分享你的快乐。
到机场了，没到1个小时，挺快。出来了。安检非常麻烦，自拍杆啊、电池啊、手机啊、电脑、相机全拿出来了。60B， 欢迎登机。我拿了4个包，还没事儿。我那个没办理托运，托运耽误功夫，完了不好找，到那儿。在那天空上最美丽的云朵。先看看您呢？谢谢。你轻轻看着我们最不舍的面容，像流星划过夜空，转瞬即逝的梦，是最深情的恋人，在这一瞬间，在遥远天边。下飞机了，今天有点晚点了，现在都2点多了，正常是1点50就到，晚点了能有20分钟好像。哎，回来了。哎呀，我妈，妈呀，没带钥匙。啊，回来了，回来了，这家。你扎尾去哪呢？我鲫鱼呢，你瞅我这手没洗。鲫鱼呢？啊，我洗。哎呀，我爸呢？才钓鱼回来，上园子了。这不才钓鱼去了吗？钓这些呢？嗯，这没少钓啊。这钓鱼天天去钓点儿，这也不小还。这小年逛子就是就这样，这跟前没有太大的。嗯。爸，啊！哎呀妈，你整啥呢？回来了。哎呀妈，这咋晒这么黑呢？我不钓鱼去了吗？哎呦我的妈！才到家。啊，你咋晒这么黑呢？这2天没看着啊？晒的黑，它是红。啊？晒的红。啊？怕啥呀？黑怕啥呀？哎呦我的妈！你这家造的？晒红。才进屋。你没准备个帽子呀？有帽子没戴。不是你那回上到哪儿你？哎呦我的妈呀！这是本皮本撒的，是吧？哎呦我的妈！不行，你得戴帽子，你这容易晒坏了。这家你为了家他忙起来了，你这家忙。我那个看不着人。拿那帽子了，旅游那帽子我戴着了。你不行，你得买一个那啥，回头给你买个大檐的帽子。不要，那旅游的帽我都没戴，戴帽闷挺热。哎呦我的妈！你可没事，戴两天。晒的红的就是，不是黑。红它也没病。哎呦我的妈！哎，我才进屋的。家伙，你这一下子你晒这样一下小子都没吃饭，一下老10岁。早晨那个几点走的？6点不到6点就走了，这才回来今年。4点半。早晨4点半走的啊？哎呦我的妈！才回来，你中午没吃饭？没吃饭。才回来。哎呦我的个天！你这真有瘾。要说钓鱼的有瘾，你不那天我妈给照了1小盆了，这那天那个小多，今儿个说不咬钩。今儿不咬钩，今儿钓少点。不咬钩，不咬钩你就回来呗。那不能回来钓鱼呢。哎呦我的妈！你快整口啥吃吧。谁呀？我不吃，不饿。你不饿你怎么整呢？不饿还怎么整啥呢？不饿就不饿呗，昨晚吃弄啥吃老饱了。哎呀妈，你这家比我还忙这一天。太呢，这家这2天也是忙的，头一天更忙。咋的？头一天先去买的钓鱼竿，那个钓鱼竿也不是买的，回家人那人卖食，他没买，他说他家有曲蛇，那天不饭园子了吗？嗯。回来了晚上都要黑了，要做饭了，一看曲蛇烂了。嗯。这咋整啊？我现在坐公交车上哪儿买曲蛇？我不知道啊，我今天早上昨天才知道，咱们这市场配锁头那家就卖。
卖鱼食。又上那东屋那家小区，天黑又去买曲蛇，要不明天早上起早好去呀。我说你这一天折，他先省2个，自个儿家挖的曲蛇我先用了。人那人让他买钓这个鱼曲蛇不能使，让他买鱼钓鱼那玩意儿了。你这家揍的，让他买他没买。闹啥呀？这俩休了一天呢，完了还天黑9点钟了才吃上饭呢，也不是10点了。到家了，大家放心。这2天我爸累坏了，他还整的。累坏啥？我这个就是玩儿。钓鱼就是。明儿见，拜拜拜拜。今天是25号，我这是到家就把视频发上去，省得到时候一存好几天的。那个晚上我们整点啥饭吃一会儿。煎鱼。煎鱼。今儿就吃鱼，大丰粥。吃鱼。